我不可能救了一半不救了吧？这半途而废的岂不是更浪费？哎呦，我好人做到底，送佛送到西。廖天恩的灵府竟如此宁静舒适。我之前好像都没有怎么认真看过你的容貌，所有的印象好像都停留在第一次见面那一天。当时我旁边那个人的尸体倒下了，血溅到我的裙子跟手上，我冷汗都吓出来了。再后来，我看到你对抗越来越多的人，又渐渐了解到你那些不堪回首的过往。我遭受过的痛苦，都要一一讨回来。师祖，我们这是冲破封印了。没错，对你的害怕反而没有那么深了。到现在我已经完全不怕了，哪怕想着你醒来会对我发飙，说实话，我一点都不紧张。这么柔的耳垂，怎么没生成个有妇之人？你醒了？目前这个问题很难跟你解释。熊孩子臭火苗，说什么起码要帮他融合修养3次，他才能苏醒。现在才2次，谁教你的数学啊？我似乎睡了一个好觉。那可能有我的功劳。你胸口的伤也快好了，这灵药可真好使啊！最好用的不是灵药，司马昭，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啊？命运偏照我，怎么一场？不怕记忆被抵挡，赢过一场一趟3生的对望，我相信每一世爱上。幻
醒了回想的遗忘。你怕什么？你说我怕什么？师祖饶命！我真的受不了了。不饶。怎么？不喜欢？不喜欢。看来你这次受伤还真挺严重的，连真言之势都失灵了。你方才说不喜欢，难道你很喜欢？你为什么非要逼我说真话？想知道一个人的真心，方法有很多。没了真言之事，我现在仿佛也能辨别你说的话是真是假。这气氛是怎么回事啊？看来那小火苗说的是真的，司马萧真的喜欢我。金谷天的特产可以清心凝神，给你体验一下。这人哪像刚受过重伤的样子？此地是那人幻化出来的灵境，再过半日，这里便会消散。哦，怪不得这天都不会黑的，也没有追兵。哦，对了，那个高人让我转告给你，说这个世间还有其他灵火存在，什么意思啊？恐怕是诗仙侣私自蓄养的那簇灵火，还未熄灭。诗千缕为何要饲养灵火？灵火不是你司马一族才能供养的吗？你可知晓，司马氏一族飞升成神之事？庚辰史上有写，许多年前，司马一族有许多仙人大能们借助雷劫飞升成神。飞升成神，只不过是这世间的一个笑话罢了。从前，没有仙人飞升，这天地间便会灵气充裕。这我知道，书上说，是因为仙人飞升，神界与下界之门连通，灵气注入凡间。真实的缘由是，那些飞升的仙人，并没能去往神界，而是消散于这天地之间。神魂与肉身，化为了精纯的灵气，反哺于这世间。如今，司马氏一族即将灭绝，便是这冥冥之中的气运天道，要灭司马氏。怪不得八大公跟师氏敢这样毫无顾忌地算计你们剩下的司马氏族人，就是因为知晓，那些所谓飞升成神的显赫风光，都是假的。除了司马氏一族的人，无人知晓，结束飞升诅咒的方法，就是融合灵火。啊，这种惊天大秘密你就告诉我了？对你何须要有秘密？现在看来，诗千缕是知晓了这个秘密，才起了贪心，所以他养灵火，想获得长生，是吗？对，他创造了百凤山，就是要以换血秘阵获得凤山血液，这样他才拥有融合灵火的基础。可我如今已经毁了百凤山，他应该无法继续供养灵火。但照那老东西所说，诗千缕那簇灵火未熄，说明他在别处还藏有凤山血脉。换血来获得长生，诗千缕胆子可真够大的。你现在是不是打算除掉他？杀了他如何能够？我会在滋养诗氏一族的9座灵山埋下暗火，待我找到诗千缕的那簇灵火，我便一并点燃灵山的引线，摧毁诗家100年的妄想。可是你刚醒过来嘛，
要不还是先养养伤吧。我不会医术，你要是再倒下了，我救不了你怎么办？无妨，毁掉施家的阴谋，我方法多得很。只要我不想，无人能伤我性命。那你现在还想死吗？你费那么大力气救我，我便活着吧。那我们接下来去哪儿啊？去找施氏一族的人。叶公主，叶公主，有何要事啊？我来是想问问师掌门，若是寻到了司马娇，打算如何处置她？那自然是将她再度封印于三圣山，届时还有劳叶公主和我们共同开启封印阵法。师掌门恐怕另有所图吧？叶公主何出此言呢？百凤山乃师掌门一手所为，我很好奇，山中凤山一族的血究竟流向了何处？师某也很好奇呀。叶公主这些话不对其他的公主讲，反而来找师某，所图为何呀？我要司马娇的性命。哦，真是没想到，叶公主憎恨司马娇已经到了如此的地步了。叶公主此举不是为了报私仇，而是想打破这邪魔屏障。你我都有秘密，便无需躲躲藏藏。我只问师掌门一句话：你可有杀司马娇之心？师某可以和叶公主合作，杀人灭火，但是我这么做会有什么好处呢？百凤山一事，我会守口如瓶，这便是好处。叶公主，师某要封你的嘴的办法多的是啊，你说这些与我何用啊？师掌门别忘了，我虽修为不及你高强，可我毕竟是一宫之主，希望师掌门莫要小瞧了我。不过师掌门与我目标一致，何须费心费力针对彼此？不如联手，事成之后各取所需。师某非常欣赏叶公主的魄力，还望叶公主一有消息及时相告。也希望师掌门遵守承诺。见过姑姑。薰儿不必多礼。是薰儿无能，让父亲失望了，这才惊扰了姑姑。无妨，我闭关修炼，本就是为了提高修行，来日可以助你父亲一臂之力。如今，尽快抓住司马娇才是重中之重。百凤山被毁一事，并非你的错，你也不必太过自责。
多谢姑姑。众弟子听令，且随我与你们少主兵分两路，搜查司马交下落。是。师祖，司马交，为什么这些人看不见我们也不会撞上来啊？我用隐身术隐蔽，这些人修为低下，感觉到强盛的气息，自会避开。你受伤了也管用啊？就算我重伤未愈，这些人远不是我的对手。那我们一直用隐身术不就好啦？隐身术消耗的灵力较多，我如今只能保持片刻时间。对哦，你现在重伤未愈，各种高阶术法也失灵了。要不咱们还是低调点吧，毕竟逃亡嘛，不是度假。这些事情你无需担心，有我在，你到哪里都是度假。这发言真够霸气的。话说，我们这是在哪儿啊？这一路走来，感觉越来越偏僻了。洛河仙方，一片普通人和修仙者杂居的方式，是更真仙府最边缘的地带。怪不得这些人看着都不会术法的样子，修仙者也很少，更像是凡人居住的地方。都是一些被排挤或者修为不高之人罢了。那我在这里，是不是也算大佬啦？如今，你已经达到化神后期，只差一步，就能进炼虚。什么破地儿！你们动作给我小心点，把我东西弄坏了，要你们狗命！这阵仗，刚刚那两个人什么身份啊？这个人见过吗？没有。见过这个人吗？这个人见过吗？闪开！见过没有？仔细看看，见过吗？见过吗？不认识。有没有见过这个人？这个人见过吗？司马交，快追，在上面！你们两个往那边去。好，你们跟我来。是。这边。什么人？刚才是否有其他人进来？你们是都没长眼睛吗？还是说这是你们的房间？我堂堂幕府兄妹二人，要给你们让位啊！师姑，最近确有传闻，幕府老爷的外孙子女要来此处求学。不过是一些攀附我们施家的无名之辈罢了。走。给你玩。这是那对刁蛮兄妹。是。我们不是去向诗千里复仇的吗？扮成他们这样干嘛？你让我低调些，我便以这二人的身份掩人耳目。他们是外府穆家老爷的外孙子女，穆家与施氏一族多年联姻，便是施氏一族的势力。
我刚给他吃了救命大补丸。这家伙的灵符里面一团糟，他之前又跟人同归于尽，连神魂都差点烧了拿来用。现在虽然身体正在恢复，但是意识已经快散了。那会怎么样？会死。合着刚刚那高人的灵药只能救身体，救不了神魂啊！你进他灵符，把他的神魂劈一劈不就行了？快点，快点，快点啊！你不是一直喊着要杀死司马交吗？你有这么好心吗？你以为我想救他？我还没想到办法和他分开。他现在死了，我们就一起死了。所以你赶紧救他！你说的轻巧，司马交修为这么高，他不敞开灵府，我怎么进去？你去试试啊！他不是很喜欢你吗？说不定你能进去呢。你从哪儿看出来他喜欢我？他心里想什么我会不知道。你不要浪费时间了，快点吧！再不抓紧，等他意识彻底消散，他可就真死了。司马堂活马医吧，我怎么进灵府啊？贴额头。哦，贴呀！这就是司马交的灵符了。怎么没反应啊？难不成是神魂受伤太重？没有攻击性了。师祖，我来救你了，开个门呗。师祖，司马交。娇娇，这么容易就开了？家伙的灵符怎么跟火焰山似的，时时刻刻这么难受，换我也得发疯。他将永生地活在灵火灼烧的痛苦之中，我不愿意他有这样的一生，不如就此结束凤山一族世代的悲剧。这便是娇儿降生世间的使命。你若是莽撞行事，说不定会死的。司马交，这么捡个神魂碎片，还有传染情绪的作用。司马交，你这么治愈的吗？我平时带你吃喝玩乐都没有让你开心一点吗？不要！不要！
真是神魂内合。如果这个药是血了，人就会彻底灰飞烟灭。不，停下，快停下！不要！我要怎么才能按住他？命运纠葛，因果离合，回忆中斑驳，红尘万般纠锁，忘却了因果。轮回到烈火蔓延，哪怕是神魂都幻灭。别问缘过节，点亮长夜，想照亮你梦魇。灼烧到天地撕裂，不会遇见你的那天。爱太疯魔，开出心莲一朵。血未停，眼未尽，三生的冷静。那是你无憾风月里，无人听，无人听，一眸中有万千星，化作烟火凋零。不愿命运纠葛，因果离合，回忆中斑驳，红尘万般纠锁，忘却了因果。司马萧，我是不是要死在你的灵符里了？我已经快忘了我是谁，只能清晰地感知到你所经历过的喜怒哀乐。我说过，只要我不让你死，你就死不了。哪怕是神魂都幻灭。别无缘过节，点亮长夜，想照亮你梦魇。灼烧到天地撕裂，不会遇见你的那天。爱太疯魔，开出心莲一朵。爱太疯魔，开出心莲一朵。他醒来不会杀了我吧？我就说你可以吧。现在他的情况稳定很多了，你再努力几次就搞定了。再努力几次，一次我都死去活来了。我以为你这么闯进去，神魂多少要受损的。现在看来，你不但没受损，还得了好处呢。你闭嘴吧，你个熊孩子！哼！他不是喜欢你吗？说不定你能进去呢。师祖，我来救你了，开个门呗。那不然你告诉我你的真实想法，我想听实话。因为我对你珍而重之，不想让你受丝毫伤害。他说不定有那么一点点喜欢我呢。哎呀，不，太膨胀了。人生3大错觉之一就是对方肯定喜欢我，10有8九都是自作多情。
清醒一点，清醒一点。